各位大家好，今天要来逛菜市场，到昆明市大观容貌市场来逛一逛。这个转心容貌市场充满烟火气息的网红市场，游客到昆明市游玩一定会来这个市场打卡，所以转心容貌市场卖的东西也比较贵了一点。在昆明这个地区卖的东西都是以公斤为单位，这个是饵块，然后饵丝都相当好吃哦。蛋糕饼、小薏米、扣肉、小木鹅1公斤180。腊肉、杂粮、糯米丸、羊肚菌、百合，这个是牛肝巴，可以当场在那边夹着吃，当零食，边走边吃还蛮享受的。这一家是卖酒酿，酒酿加牛奶，超好喝的，所以他们生意特别好，很快就卖光了。这里是可乐村，我们今天到可乐村来赶集，它是每个礼拜天都有在赶集。赶集是一件无比快乐开心的事情，赶集人是以地为后架，以天为帐篷，太了不起了。这一家新开的餐厅，专门卖醉鹅，生意好到不得了，里面装潢的古色古香，种好多花，很漂亮。这里面北有洞天，里面有一家咖啡厅，可是我们没有进去喝，因为赶时间。今天要来逛斗兰花市，斗兰花市位于昆明市呈贡区，这里的花草如海般，香气四溢，因为云南四季如春，气候宜人，被称为植物王国。昆明斗兰花市越晚越美丽，每天好几万人进进出出。昆明市斗兰鲜花市场是亚洲最大的交易场所，交易完毕马上空运到全世界各地。
左兰花市是亚洲最大的拍卖场，晚上12点开始拍卖，到凌晨5点为止。拍卖完毕，零售商就可以开始开卖给散客，然后里面卖的花都相当便宜，有整数的，也有称公斤的，看你是要买整数还是要买称公斤，应有尽有。整数的最便宜3块钱人民币，最贵的20块人民币，就相当漂亮了。自拍了，自拍了。今天要来逛昆明翠湖公园。昆明翠湖公园位于昆明市五华区，占地面积352亩，故称翠湖，因为8面水翠，春夏柳翠，四季竹翠，尤其是黑竹翠相当美丽。夏天柳翠环绕湖泊，非常优美。逛着逛着，就看到里面也有卖伴手礼，整排左右边全部都是。这个是坐船，前面这个是法国式的法屋，散步在步道当中，给人带来一种无忧无虑的感觉。这是黑竹，很少看到这么细的黑竹，非常美丽，看起来很干净。太美丽了，这样逛着逛着，非常舒服，让人心旷神怡，一切太漂亮了，太幸福了。我们要感谢天，感谢地，那么我们可以欣赏这么美丽的湖泊，这么美丽的竹子。这是黄翠竹，它都种一抽一抽的。这个翡翠湖的确是相当漂亮。刚刚不经意的听到一对美眉，两个对谈，另外有一个美眉说，她
他每天都来这边逛，他逛不腻，然后再约另外一个朋友来这边打卡拍照。翡翠公园福报养了好多鹅，都好可爱哦。也有船只、猪油，我们也可以在里面划船。园区里面也有餐厅及舞蹈。舞蹈是杨丽萍表演的，杨丽萍老师表演孔雀舞，要买门票，应该是很好看，我们没有进去看，